嗨，你们好，我是栗子，欢迎回到我的频道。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主题是关于月之女神的讯息。那以下有3组选项，由左到右是1、2、3，你可以选择图片来感应一下哪一个最有感觉。那第一个的话是想象，第二个是线，就是最近很红的那个新的社群软体Threads。然后这个的话是读译。还没有选好的朋友们可以先按暂停，选好的朋友们我们就从第一组来开始咯。先说一下，好，嗨，第一组的朋友们你们好，今天你们选到的是这个想象，那这个是建议牌卡，最后再公布它的内容。想象的话，它其实我觉得你们应该也是一个充满想象力跟创造力的人，但这样子有的时候会让你觉得很痛苦，就你有时候会分不清到底是自己的想象还是现实，有点像是你会有心中有一个梦想，但你就会觉得说现实生活中真的可以达到吗之类的。对，这边的话有圣杯5正位，我们现在看一下你的状态呀，然后等一下再看月之女神要给我们什么样的祝福。权杖6正位，好，圣杯3正位。其实你们这一组你们很容易就是小看自己耶，就有的时候如果发生什么事情，就是只要有一点点不如意，不在你的计划之内，你就会觉得天哪，怎么事情这么糟糕？可是其实你很多事情都做得很好，而且你可能在工作上啊、个人成就上有蛮多的成功的案例的。但是如果发生那一些你觉得不够完美，就是你会有点完美主义，你会觉得你要做到最好，但是在别人来看你就是已经很成功了，然后你的朋友都会蛮羡慕你说有一个自己的成就啊，然后做自己喜欢做的事情。那这一组的朋友们啊，平常在生活之中，我觉得你们应该是信念派的，就是活着最重要的，你觉得会是你的信念跟你的梦想。如果生活没有达到你心中的那个理想，或者是你没有朝着你的梦想前进的话，你就会觉得生活很枯燥乏味，然后甚至会觉得如果我来到这个世界上没有办法做我喜欢做的事情，我为什么要来到这个世界上？会有点这样子就是你们是一群为信念而活的人，然后创造力也很强，这边应该蛮多有那种艺术细胞，或从事艺术工作，画图啊、唱歌、作词、写曲都蛮有可能的。对，当作家也可以，就是书写自己的想法，也是很适合你们。然后我觉得你们平常在这个启发那个你的想法的时候，很多时候你都是从生活中的小细节，比如说跟人际关系的相处啊，还有可能你跟朋友出去，然后听了他们的烦恼之后，你就灵感就来，就去创造一首歌，或者是就创造一幅画也说不定。就是我觉得你们蛮浪漫的，但是你们浪漫归浪漫，你们的行动力还是很强，想好了就会去做。但是前面会有一阵子，要做之前会有一阵子比较担心的想法，就很容易看到这些很悲观的事情。那你看像圣杯5这边有正位2个杯子嘛，就是其实很多时候事情都没有你想的这么糟，然后你实际上去行动之后才发现有蛮多人支持你的然后你也觉得效果还不错，前面都是自己杞人忧天这样子，然后你有时候也会很受不了自己这样，但是又没有办法，因为这就是你的个性。我觉得比较浪漫的人有的时候都会有这种困扰我们来看一下月之女神想给你的祝福是什么。权杖骑士逆位，太阳牌正位，很不错再来一张，
哦好，权杖八正位，这一张好了，看一下那个是怎么样。我觉得月亮女神要给你的祝福啊，是你要更相信自己内心的那个光，就是你的那些想象力。有时候你可能会觉得，我怎么有办法想出这么多奇妙的东西？有可能是你灵魂无意识的看见，但是你肉体本人没有感觉，然后你就把它画下来了，也说不定。命运之轮逆位跟月亮牌逆位，我觉得这一组的朋友们啊，有的时候会担心的太多，就是你们会想了一下自己内心的想法，然后想说我要很积极的去往前冲，但是如果冲太快，就是如果太乐观，你又很容易就失败，然后受挫，你就觉得啊天哪，我不做了啦，我就是一个脆弱的人，开始自暴自弃。可是如果自暴自弃完之后，你们就会再重新站起来，就觉得说，没有什么可以打倒我的，我要再站起来。有时候你应该被你的那个人格分裂，就是给受不了这样。然后我觉得你在创造啊跟过自己生活的时候，这组的朋友们有可能会梦到预知梦。预知梦就是你先提前梦到了，然后后面才发生，你会有那种没有掌握自己人生的无力感。但其实有的时候预知梦是来保护我们自己，就提前让你知道，你就不会这么害怕，就等到真的发生的时候，你就觉得好像也还好，那是一个保护自己的方式。而且像预知梦的这种，它已经有点像是命定的，就是你的灵魂在还没有出生之前就先规划好你想要进行这一连串的体验。我是相信灵魂在来之前一定会先有所规划，因为要有一个目标啊，就是我这一世到底要来干嘛，设定一个目标，然后会有剧本的编排，我是相信这件事情的。那有的时候你会觉得，我预知梦提前梦到了，然后过2-3个月真的实现，会有一种难道我没有办法掌控自己命运的无力感？你就觉得好像我做再多努力都会朝我的梦或者是朝我的想法发生。那这时候你的想法跟你的梦就很重要，就是你想要什么，它就会有什么显现在你的生活中。如果你一直担心那些很悲观啊负面的东西，那想着想着它就会显现到你的生活中。这一组的朋友们不要小看那个想象显化的能力，这组的朋友们显化能力应该蛮强的，要相信自己内心的直觉。然后如果你想要迎向这个阳光的话，你就要直视你的这个月亮的这一面。你有的时候会觉得自己好像好了，就是你先把它隐藏起来，然后等到事情发生的时候就发现我好破碎，我根本就不是我想的那样，这样子。或者是你会故意让自己不要这么敏感，就是不要去感受到别人的感觉，或者是有的时候自己情绪上起来了，你会说不要小题大做，这些都没什么。但这边他跟你说，你要去正视你这个内心的情感，你才有办法到这个太阳，你才有办法稳定。就你有时候很乐观，你有时候又很悲观，你如果要一直稳定的持续输出这种正能量，然后吸引更好的生活来到你的生命中，你就要先去相信这件事情，相信自己值得更好的。对，因为你有时候就一个人，你可能就会有点焦虑，然后开始往负面的地方去想。你身边应该有一群朋友，就是他是可以支持着你，就是会跟你说，你想太多了，就是他是说悲观的那种事情想太多了，就是事情不一定这么糟啊，试试看就知道了。对，然后这边有这种命运之轮逆位，我觉得你可能会想要掌控你的命运，就是会希望自己可以这样走之类的。有的时候我们如果发生一些比较悲伤的事情，或者是突如其来的意外，都是要我们去重新思考说我们现在做的这样子是自己想要的吗？就比如说你如果生活过到很匮乏，不是物质的那种匮乏，是内心的匮乏，觉得自己
这一阵子好像都没有在为了自己而活，只是去当公司的那种加班机器而已。那你就要重新去思考说，那现在生活不是我想要的，我想要怎么样改变，可以让自己快乐起来。我觉得生活虽然一定会有痛苦的时候，就是工作嘛，一定有痛苦的时候，但是那个工作至少要是你克服了那个痛苦跟困难，你会有很大的成就感，而不是稳稳的做，然后最终也觉得好像没什么这样子。对，你要先去正视这件事情。然后我觉得你有时候可能情绪比较上来的时候，你会很容易易怒。易怒的话，就会让你那个情绪波动很大，然后会看不见你真正想要的是什么，因为你就一直在那个愤怒之中执着嘛，没有办法看到自己想要看的事情。所以你的话，你在确认目标的时候，你要先想清楚这个大目标，然后如果发生一些突发状况，没关系，我们就心平气和。他是说心平气和的化解啦，但是我觉得，好啦，这就是你的考验，就是要心平气和的化解。当发生不一样的状况的时候，或者是遇到不同价值观的人，我们要怎么样去理解他们，然后就轻轻的放下。有的时候跟无法沟通或理解的人讲再多，好像也没什么用，就不如把自己的能量放在自己身上。对，那我们最后来看一下这张是那个奇妙的仙子，就是你生活中其实有很多奇妙的事情正在发生。这组的朋友们不外乎灵性就是有开启，可能突然看得见啊，听得见，或者是感知力变强了。你要相信你内心的那个直觉，然后如果你周边有人在危害你，就可能对你丢一些负面的能量啊，或者讲一些负面的话，你就要自己懂得保护自己，要闪开那些话，这样子。对，那如果是有用的建议，还是可以听一下。我有时候觉得拿捏这个很难，就是到底怎样是有用的建议，怎样是可以不用听的废话。但是这组的朋友们就是相信自己的内心。你觉得他的话听起来蛮有建设性的，可以给予我实质的帮助，完成我内心的这个梦想的话，你就可以听取他的建议，并且感谢他。那如果是不能理解你的人，你也可以就是感谢他，就是感谢他离开你的生命之中啊，你就不用再花时间跟他经营关系了，提早看清一个人多棒。然后你的生活之中会发生一些很奇妙的小事情，你都可以仔细的去观察。就是我觉得你的创造力是从生活中的那种小细节去创造的。对，那第一组的节拍就到这里。喜欢我的占卜可以追踪、订阅跟按赞。然后我也有个人占卜，可以私讯我的 IG， 没有错，或者是电子邮件。那我们就下次见咯，谢谢第一组的朋友们，拜拜。嗨，第二组的朋友们，你们好！你们选到的是这个脆，现在很流行，我到现在还是不太会念这个单词。就是这个脆，它的话其实就是线的意思。那我觉得你最近在生活之中可能会发现有一些线索，改变的线索，就像
之前如果你有这个烦恼，也可以试试看这个方法。有的时候我们想要了解自己，但是又不知道从哪里着手的时候，我通常会回想我的过去，就是在我小时候还很单纯的那个年纪，我会去想我那时候没有受到世俗的污染，我最喜欢做的事情是什么，然后我最感兴趣的事情是什么。通常那一件事情就是我与生俱来的天赋，因为我做得好嘛，然后我可能前面已经练习了很多次灵魂啊前世，如果你相信前世今生的话，就是我前面可能已经练习了很多次，所以到这一世的时候，我就可以很信手拈来的驾驭它。那我练习很多次这件事情，一定是对我来说很重要，我才会一直练习这个技能。我觉得如果是这一组的朋友们，最近可能会有这样子的状况发生，就是想要找那个线索去了解自己。而且你看它这边有黑黑的东西嘛，跟彩虹，就是你是想要有一条线可以这样拉上去与这个彩虹连接的。你想离开那一些负能量的事情，然后不论是诋毁也好啊，还是不合群，就是如果你的朋友跟你频率已经不一样了，你就会想要逃离他们。对，那这边用塔罗牌看了一下你的现况，你现在的话，你可能会有点逃避耶，就是假设你工作好了，你会觉得这个工作也没有不好啊，或者是你现在目前这样子活着也没有不好，它是会一个比较松懈的状态。这组有2种状况，我觉得你们应该都在自己的工作跟事业上是蛮努力的。你可能很努力工作，但是你很努力工作也得到了报酬，你总是觉得好像还缺了什么。我觉得你缺的那个东西就是你现在想要找的这个热情。对，你是很努力工作的，但是俗话说努力其实也是一种偷懒，因为你懒得去想对你来说最重要的到底是什么，然后你的梦想是什么。就像有人会说啊，这个工作很稳定啊，你就一直做就好。可是你内心如果都做到，如果你是有成就感，而且真心喜欢这份工作，我是觉得很棒。但是如果你内心没有真心喜欢这个工作，你只是害怕跳出去，然后觉得你现在做这个工作在舒适圈里面很舒服，其实你也没有多舒服啦，因为做自己不喜欢的事情怎么可能舒服？我是追求要做自己喜欢的事情的那个派系的，因为我觉得你工作都要痛苦了，为什么不做一点自己喜欢做的事情？做喜欢，然后也开心啊，这样子就是我的逻辑思考是这样子。既然都会有痛苦的地方，那为什么不选一个自己比较喜欢的？对，有人都会说什么喜欢的工作不能当饭吃啊，或者是怎么样之类的。那有可能是你就做得很烂，你又不愿意精进你自己，那怎么可能做得好？就是要一直去突破啊！喜欢不代表没有痛苦，就像我们照顾一个小孩，或者是我们的父母，我们爱他，但是我们跟他相处的时候，不一定全部都是快乐的，一定是有喜怒哀乐。在我心中是这样想。那最近你们的话，会有一个逃避的状态，或者是说，你身边有一些不真诚的小人，就是他还没有出现，隐隐约约在你背后，就是你看嘛，这个这么黑，它有一些负能量，他可能无意间在带着你走，可能就是跟你抱怨说，哦，工作好累啊，男朋友怎样，一直把你的负能量丢到你身上，但是你还没有发现，他们一直在偷取你的能量，因为他们就是想要从你这边得到一些建议嘛，然后让自己舒服，或者是只是想单纯抱怨，可是你都吸收了他们的负能量，你会觉得很累。所以这边你要去记得，就是去看一下这个人是谁。有2种状况，另外一种状况有可能是这个人已经浮现了，然后这个人他有很大机会跟你是工作的同事，他会嫉妒你工作累积了很多实力什么的，对，但是你根本就不在乎他，因为就觉得自己赚来的啊，他如果嫉妒的话，他不会自己脚踏实地点干。我觉得你们这一组是蛮脚踏实地的，只是有的时候在面对
一些困难，或者是自己内心不平衡的时候，会用比较消极的手段，就你可能会下意识逃避，或者是就安慰自己没关系。有的时候，当有那种警讯，一点点警讯的时候，你就要发现好像有点不对劲，或者是你要往，就是比如说你觉得最近这份工作做起来有点累，你可能要探讨一下那个累到底是为什么累，是因为我已经对这个工作失去热忱了吗？为什么失去热忱？是因为这是我不想做的吗？还是怎么样？就是要往很后面这样挖。好，我们来看一下月之女神想要给你的建议跟指引。没可能我刚刚都讲完了吧？就是还是可以有点建议跟指引。我觉得这一组的朋友们可以去找知心的好友说一下耶，出去交交朋友啊。但是你要慎选啊，因为我觉得你好像很容易选到那种依附你的能量的吸血鬼，就是一直偷你能量。你不可以选那一种的哦。好，宝剑四逆位。这组的朋友们，如果在经历职场的调动啊，就是你如果有休息或者是调动什么的，可能你跟老板抱怨说很累啊，你想要换一个轻松一点职位做，你可能最近会被调回来，或者是你逼不得已，你已经休息一段时间，那段时间也没有很长，但是你就是逼不得已还要重回岗上。那这边还有这个审判牌正位。然后我觉得钱币六逆位啊，是你在给予的时候，给予帮助或者是被帮助的时候，要有一个界限，因为有的时候，我们给予帮助如果没有给一个界限，对方会没有办法自己成长，就会变成说很多事情都要你来做，然后他们会变得很依赖你，这样反而是一个恶性循环，而且你也会撑不住，就是可能你帮了这一个人，这个人就会去跟别人说，就是这边有个人可以帮助我们然后每个人都说，我也要去，我也要去。然后就全部人都来找你帮忙，你会疯掉！我跟你讲，就是你要去拿捏，但是也不要吝啬，就是你可以自己评估这个人可不可以帮助，然后帮助他改变的几率有多大，我自己都会评估啦，因为以前就是会无私的帮助别人，后来就发现帮助别人之后，在我需要困难的时候，他也不能帮助我啊，然后我还花那么多时间在他身上，觉得心很累，就是这样。然后你可以去跟外面庆祝、享受，跟朋友去庆祝跟享受，吃点好吃的，好不好？这组的朋友们可能忙于工作啊，或者是照顾自己的进度，就会忘记要去享受跟放松一下。我觉得去按摩应该也蛮适合你们，你们应该肩颈蛮酸痛的吧？放松一下，让自己的工作跟休息时间分开。如果一直想着工作，你们会没有办法去找到那个细微的变化。然后这边这个是审判牌正位，这组的朋友们啊，最近可以注意一下路边的，比如说天使数字啊，或者是有没有捡到羽毛。这段时间你们应该会比较容易感受到天使的召唤。每次讲这种都会想说，真的有人相信吗？这样，我以前也很铁齿，因为我以前也感受不到，直到我后来真的听见的，我才相信，就是原来是真的可以听见。人都是需要一点就是刺激才会相信。我觉得你的话，最近可以聆听你自己内心的声音，然后召唤过去。你看这个都是死掉的人，召唤过去，不是召唤死掉的人，是召唤你死掉的那个梦想，就是你觉得不太可能实现的梦想，或者是你心中的一些想法，你可以再重新评估看看，自己是不是真的很喜欢这件事情，或者是很想做这件事情，重新的评估你内心真正想活成的样子是怎么样的。你要找的话，就往回找，往你的童年去找，你就会找到。就你在做什么时候特别开心，就那一件事。
然后这边的话，这个是黎明，这个是那个仙子跟这个熊，他们的话其实是代表耐心，因为就像他望向远方，在等待那个黎明的升起，然后熊嘛，它不是会在冬天的时候冬眠嘛，储存粮食，然后让自己有足够的休息还有睡眠，等到春天的时候再出来跟大家生活啊，狩猎这样子。那这边的话有一个冥想练习，就是你可以闭上眼睛，想象你看到地平线，然后那个太阳慢慢的从你的那个地平线升起来，做一个耐心的训练，就是要更有耐心的陪伴自己去探索。因为我觉得你可能没有耐心陪伴自己探索，就是你会觉得说啊，算了啦，我现在这样工作做就很好啦，我干嘛探索什么？我的人生现在这样就很好啦之类的。但是你内心还是会有一个不安的感觉。你如果想要除掉那个感觉，第一件事情就是你要先承认这件事情，就是承认你有这个不舒服的感受，然后再去看说，我为什么不舒服啊？然后等待时间到来，那个自动会浮出真相。对，你可以试试看这个冥想练习。那谢谢第二组的朋友们的收听，喜欢我的影片可以按赞、订阅、加分享，也可以找我做个人占卜。那我们就下次见喽，拜拜。嗨，第三组的朋友们，你们好！你们选到的是这个毒液。毒液的话，它其实是，就是你们最近有可能遭受到，就是别人讲话很毒，或者是你自己本身讲话很毒。就这组的朋友们，心脏要大颗一点。今天的讯息应该会比较直白一点。但是塔罗牌就是要听真相嘛，对吧？这组的朋友们啊，可能会用讲话直接，或者是用一些讲话比较伤人的方式去保护你自己，因为你会害怕你内心那个脆弱的地方被发现，你会觉得说你讲话狠一点，就没有人敢欺负你了。但有的时候，其实你讲出去也是会让你觉得很受伤的。这组的朋友们不知道有没有办法承受这个讯息？如果还没有准备好的话，可以先关掉这个影片，等到自己已经准备好了再来收听。对，这边的话，我觉得这一组的朋友们，好，可以有这个金币国王逆位，然后权杖八正位，魔术师牌逆位，还有节制牌正位。我觉得你们在跟人沟通交流的时候，你们讲话会比较直接，有的时候你伤人，你也不是故意的，你可能就是讲实话，但对方就会觉得很受伤。不过有的时候我们在处理事情或情绪的时候，是要先解决对方的情绪，让对方稳定下来，然后再继续讲你想要跟他沟通的内容。然后这边有这个魔术师逆位啊，你最近是可以这样讲的吗？就是如果还搭这个钱币国王的话，我会觉得你讲话可能会有点不真诚，花言巧语。你可能很知道对方要听什么，然后你就讲给对方听，或者是你会故意跟他唱反调，看你是哪一种，就是故意激怒对方，或者是戳人家的痛点，然后可能
对方之前有伤害过你，你就觉得说你要用这种方式在伤害对方，但其实你的那个内心也会是受伤的，而且你就要花很多自己的时间啊跟精力来对抗这一些人事物，就很不划算啊。就人的时间有限啊，然后你这样子对抗之后两败俱伤，你也没有什么好处可以捞，没有什么实质的好处可以捞，对啊。那这边的话，我觉得你最近应该发生蛮多事情的，就是来得很突然，让你觉得有点招架不住。我来看一下这个，等我一下哦。女神想要跟你说的话，星星牌正位。这组的朋友们是不是活得有点绝望啊？就是觉得我要很凶悍，然后讲话很怎么样，就是要把自己弄得很强势，才可以打败别人。但有时候人跟人相处，并不是一定要占上风或什么样之类的。星星牌正位，看一下女生还有什么话想跟你说。哦，钱币七正位。月亮女神，哎呦，好，就这3张。钱币皇后逆位，然后宝剑国王，不是权杖国王逆位，还有权杖9正位。我觉得你会讲话很毒，有一个原因是因为就是你也蛮受伤的，然后别人这样子讲，你就觉得说，是不是我只要强硬起来，就没有人会欺负我？但是真正的强大其实是由内到外的。就是你不在乎他们所讲的，反正他们讲的就不是真实的，是不是真实的你会分得出来。就是如果不是真实的，又何必在意这么多？因为在意嘴巴长在别人的嘴上，你也没有办法控制它什么的，你只能控制你自己，就是视而不见那些讲法。一开始会觉得有点困难，或者是你会觉得我在胡扯，就是他们已经攻击你了什么样之类的。当你不做回应的时候，对方就自然没有办法去再攻击你嘛，他就觉得说，哦，攻击你很无聊啊，就是你都只会就是都装没事什么的。那如果对方有更进一步肢体上的，你就是报警然后抓他这样。这边的话有这个星星牌跟这个金币七，那这组的朋友们如果是在人生上比较迷惘，不论是工作还是，我觉得可能更多的是工作，这边看都是工作的牌，工作上很迷惘，然后上司对你也是很出言不逊的话，你要重新的去思考，你当初进到这个公司或选择这个产业，你的最初的那个初心是什么？停下来看一下，就是你目前耕耘的这些东西，真的跟你想要的是有搭上线的吗？对。然后这边还有钱币皇后逆位跟权杖国王逆位，我觉得如果你思考了之后啊，然后你的身边有，这边有可能是家庭就是无论是上司还是家庭，可能都有脾气比较不稳的爸妈，或者是很爱乱花钱的。这边也有可能是你自己，就是你为了想要疼爱自己，然后就买很多东西来满足自己，但是那些东西终究还是不能满足你。那如果是有这样子的爸妈的话，我是建议你可以搬出来自己住，就让自己有一个自己的空间，让自己去思考说自己来到这个世界上啊，想要做的事情是什么。然后我工作，我努力活这么久，我真正想做的是这样吗？或者是当你在用言语，跟别人说，就算你嘴遁赢了，但是那又如何？你要去想说，你这样子嘴遁背后的那个意义是什么？但你想做的其实只是保护你自己，而不是要伤害对方或怎么样。我自己是这样子觉得啦。就是如果有发生讲话比较得理不饶人的状况的话，然后这边有这个权杖9正位，你要去坚守。我来看一下坚守什么。
坚守你的愿景，就是你内心想的这些事情，你要去坚守。不是坚持对人家很坏，因为我觉得是坚持。好，不是圣杯，皇后牌逆位，我觉得是坚持说，你内心那个柔软跟脆弱的自己，你要坚持的保护好你自己。你可能会觉得那些阴柔啊、温柔、好讲话的特质，根本就没有办法保护好你自己，就是它只会让你一直受伤。但其实有的时候，我们要练习去拿捏说，跟人的相处还有讲话的界限。就像我虽然很好讲话，但是如果踩到我的线了，我会很清楚的明白跟对方讲，那我也不会恶言相向或什么。但我讲话有时候太直接，所以对方有时候会受伤。然后我也在努力的调试自己，就这一部分。他要你放软，不要攻击别人的原因，是因为你这样子攻击也很容易伤害到你自己，就是你这样讲，你也不好受啦，然后对方也不好受，所以他希望你可以调整，然后保护自己内心最柔软的那一个部分，让他先慢慢的强壮起来，多花一点时间去照顾你内心的这个伤痛，不要想着要怎么去对付别人，就有那个时间还不如拿来照顾自己，那些人根本就不值得你花时间去对付。对，然后这个的话是舞者，你可能最近在经历一个比较暗黑的时期，然后你其实是想要被看见跟肯定的，每个人一定都会想要这样子啊，就是被大家肯定，被大家喜爱跟闪亮这样子的感觉。那这边的话，它是邀请你可以做一个冥想，冥想的过程中，你可以想象你就是在一个暗暗的森林里面，然后有很多这个落叶，你可以跟他们说说话。旁边有这个熊，这是鹿，熊是怎样？我眼睛坏掉，这是鹿。你可以尝试跟他沟通，然后讲讲看。你要想象你在黑夜里面，你是闪耀的，然后会有一道光带着你前进跟飞行。如果要做这个冥想，要注意哦，就是先调整好自己的状态，让自己静下来，然后再冥想。要选在安全的地方。那这边的话跟你说，你可以在更大方一点的展示你自己，就是像舞者一样一直跳舞。每一天你想要展现什么样的姿态给别人，你要去思考你真正想要展现的是什么。对，这样子跳舞。因为我觉得这个很凶狠的面具啊，并不是你真正的样子，这只是你保护自己的一个保护色，但戴着也没有比较舒服啦，因为它就是你后来捏出来的一个人格。但我不是要否定它，因为它有的时候是可以保护你自己的，不过我们都要学习怎么在这个之中调和。对，但是如果你要做到这件事情，就听到这边的朋友们，我觉得你们已经很棒了。你要先去观察跟承认自己可能有这样子的状态，后面再相信，然后时间就会带给你答案。对，谢谢第三组的朋友们收听，喜欢我的频道可以按赞、订阅、加分享，鼓励我哦。然后我有个人占卜，也可以找我做个人占卜。对，好，今天的影片就到这里咯，谢谢你们，拜拜。